上车，走在国道，乘客还在开心唱歌，下一秒突如其来的撞击吓坏所有人，女乘客放声大哭。被撞的轿车也没多好，驾驶一跛一跛走到路肩，显然也被撞得不轻。换个角度，游览车似乎完全没有发现，直直撞上去，一连两台自小客车顿时成了废铁。时间回到十分钟前，在新北五羊高架北上泰山路段，两辆自小客车先发生了擦撞，却没人下车。幸好当下车流速度似乎不快，大家纷纷闪避。过几分钟后，驾驶才放了三角锥，又回到车上。接下来惨剧发生。游览车撞上后还冒出阵阵白烟，警消获报到现场傻眼，原本要处理小追撞变成大车祸，连忙将乘客一一带下车。幸好两起车祸只有一人受伤。这起事故发生在106年11月，警方指出两车在车祸后没有安全距离摆放三角锥，也没赶紧移动车辆至避车弯，才会酿成二次追撞。那如果有人受伤，现场那些机证你最好是照个相录个影那提供给我们警方。高速公路非平面道路，发生事故都得尽速远离路面，否则一秒钟的失误都会让宝贵性命遭遇不测。记者杨忠胜、杨格、黄真采访报道。